代号是什么？他的代号，他的代号。不是，那是呢啊，是黄昏，答对了哈、哦，好，太可爱了哈、哦，来，你要送你一张哈、哦，好，来来来，那我们换美丽的约尔哈、哦，美丽的约尔也来帮我们问两个问题好不好？来问两个问题哈、哦，来，麦克风给你哈、哦，好，所以我可以问不在场的人物吗？当然可以，当然可以，哦、没有问题哈。哦有看吧，我们家最近养了一只非常可爱的宠物，它的名字是什么呢？哦，这边有人知道了，好快哦！是什么？它的名字是什么？哦，答对了吗？啊，亲自送给他，谢谢哈、哦。再来一题，再来一题。刚刚是你的这个杀手之后的身份是不是？对。啊，那我有个问题想问一下，请问一下我们的约儿。个人的粉丝页的名称叫什么？你叫什么？颜值。哎呦，忠实粉丝，跟你借个卡片好不好？谢谢谢谢。来来，你太棒，你亲自送给他哦，支持的太棒了哈。好，再来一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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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再来一题。是。那就我们全家人都问完了嘛？那还有一个约儿的弟弟。约儿的弟弟。有人知道他是谁吗？约儿的弟弟谁知道？非常讨厌黄昏的，他非常讨厌，真的、啊，真的嫉妒他。谁知道？是谁呢？两个字。谁知道？约儿的弟弟。哦，那边有人知道，那边有知道。有你，没错。答对了，送你个礼物，谢谢。好了。真的呢，真的，大家多多支持。有没有看到我们漂亮的约儿？真的是非常漂亮啊、哦！他的本名叫玄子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一下啦。让他今年2023有没有哈、哦？他的粉丝追踪人是可以到2300万，好不好哈？一次就滚到最高，好不好哈？当我们的女神哈、哦，我跟你讲就是要这样子，你们要多多支持，人家才会常常到这个地方来，是不是？哈、哦，那当然呢，我们的橘柱这个地方呢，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一下我们橘柱了哈。他的扮相真的是非常的帅气，他所扮演过的角色我个人都非常的喜爱，真的哈、哦，大家多多支持哦哈、哦。来，我们呢现在呢要选出15位观众，哎，我们先选出15位观众，你选5个，你选5个，我选5个，好不好哈、哦？可以到台上呢来近距离拍照，好不好哈、哦？来，有想要来拍照的请举手。选5位，你们选5个。